抢掠时代已经到来。我们都无法理解特朗普，甚至有的时候怀疑他是来自索马里。他不太在意国际法，也不太在意外交礼仪。有的时候看起来他就像是村里那个痞里痞气的年轻人，不讲道理，不讲规则，只讲一件事情：谁的拳头大。那么有没有可能，也许不是特朗普不懂规则，而是他一开始就并不相信这些规则？因为规则本来就是强者书写的嘛。关税战、抓委内瑞拉总统、杀伊朗最高领袖、威胁古巴等等，在我们这些大部分人看起来，这些行为都是荒唐、危险，甚至是不可理喻的。但是如果换一种角度来看，这像不像是一种更加古老的政治逻辑呢？假设现在是罗马帝国时代，清晨罗马城的广场上是人声鼎沸，士兵刚刚从高卢战场凯旋而归，凯撒大帝站在神庙的台阶上，向市民宣布新的战果。高卢的土地已经被征服了，高卢的黄金、粮食和奴隶正在一车一车地运往罗马。人群欢呼，没有人站出来指责凯撒破坏国际秩序，也没有人说他侵犯别国的主权。在那个时代，人们只相信一件事情：强者拥有征服的权利。罗马之所以是罗马，并不是因为它更讲道理、遵守规则，而是因为它拥有更多军团啊。如果有一天罗马拥有100个军团，然后选择不征服、不扩张，只是天天借钱买物资，然后请求邻国公平的贸易，罗马人只会觉得一件事情：凯撒疯了。因为在那个时代，力量本身就是秩序，有权决定规则啊。无论是罗马军团、蒙古铁骑，还是中国古代的王朝更替，历史上大多数的秩序的诞生都不是从谈判桌开始的，而是从战场开始的。试想，成吉思汗率领蒙古铁骑进入欧洲，他是来跟欧洲诸国商议国际法的吗？不是的，他只是来征服的。规则从来不是先有规则再有力量，而是先有力量才有规则。其实真正意义上的国际规则出现得很晚，在很长的历史里边，世界并不存在所谓的国际社会。中世纪的欧洲是一片破碎的土地，几十个、上百个王国、公国、城邦彼此征战，国王之间是没有什么固定的国家利益的，更多的时候只是家族的利益。今天的盟友，明天可能就变成敌人了。直到17世纪，一场席卷欧洲的大战爆发了，那就是30年战争。宗教冲突、王权争夺、领土扩张是交织在一起啊，许多城市是被反复的焚毁。当战争打到所有的人都精疲力尽的时候，欧洲各国终于是坐到了谈判桌前。1648年，他们签署了一系列条约，这就是著名的威斯特伐利亚合约。这个时候才有欧洲的主权国家。这套体系第一次提出了几个关键的原则：国家拥有自己的主权，外国不得随意干涉内政，国与国之间在法律上是平等的。很多人以为国际规则是人类文明进步后的产物，但是如果仔细看历史，就会发现恰恰相反的，规则是在战争打完之后由胜利者书写的。现代国际秩序就是这么来的。2次世界大战之后，世界就开始重新洗牌了。但是这一次的洗牌并不像过去那样简单的瓜分土地。那么世界大战之前是怎么做的呢？19世纪的帝国是靠军舰和殖民地赚钱的，比如英国在印度建立殖民统治，棉花、茶叶和税收是源源不断的流向伦敦，还有当年毒害大清朝的鸦片，绝大部分就是在印度种植的。又比如法国在西非建立了殖民体系，矿产、农产品和黑奴被装上了船。这种帝国模式是非常简单粗暴又直接的。最近中东那边比较混乱嘛，黎巴嫩又遭到了袭击。这个时候为什么法国要跳出来抗议呢？为什么要开航母过去呢？黎巴嫩这个国家的宗教就更加有意思了，一半基督教，一半穆斯林。原因嘛，跟黎巴嫩曾经是法国的殖民地也是有关系的。19世纪的国际规则是非常简单粗暴的，军舰负责打开港口，总督负责管理土地，殖民地负责提供资源和市场。整个体系就像是一家巨大的海外直营公司，然后总部设在欧洲。
但是进入20世纪，当美国成为新的大哥的时候，他并没有完全按照过去帝国的模式，相反，他选择了一种更加复杂、更加隐蔽的方式，重新设计这个世界运行的底层规则。那么是什么规则呢？首先是货币体系，通过战后的金融安排，美元成为全球贸易和金融体系的核心结算货币。其次是制度的规则，国际贸易、金融结算、海上航道、安全体系都被纳入了一套由美国主导的国际秩序当中。最后是文化和价值观，自由贸易、市场经济、个人主义、世俗化的现代生活方式等等，随着电影、随着好莱坞、媒体和互联网一起扩散到了全球。换句话来说，过去的帝国是靠军舰和殖民地维持的，而美国建立的体系更像是一张巨大的网络。这里对货币要稍微展开一下。1944年，布雷顿森林会议建立了一套新的货币体系，在这套体系里边，黄金不再直接支撑世界的货币，而是通过美元发挥了作用。从这一刻开始，美元不再只是美国的货币，而是整个世界贸易体系的结算语言。如果用一句非常通俗的话来解释这套体系，其实就是美国不占领土地，但是它控制账本。那怎么控制呢？世界生产商品，然后通过贸易赚到美元，而这些美元最终又回到了美国的金融体系，买成了美国的国债、股票和资产等等。于是一个奇妙的循环就产生了，世界负责生产，美国负责消费，世界负责赚钱，美国负责融资。你看，各个国家把货卖给美国或者是其他国家，收到大量的美元。那么问题来了，这些美元怎么办？如果放在银行里是没有意义的，于是大部分国家都会做同一件事情，就是买美元资产，这就等于把世界上赚到的钱又借回给了美国。在这个循环当中，美国不需要像英国那样子派总督了，它只需要维护3样东西：美元、航道和规则。这是一种看起来极其优雅的权力结构。即便像我这样子知道美国本来就是打自己算盘的人，也很难真正去讨厌这套体系，因为在这个体系里边，大家至少都是在做生意的。很多国家明明知道自己是在为美元体系打工的，却依然愿意参与其中。甚至连普通民众也会对美国充满好感，觉得那是一个强大、开放、充满机会的国家。这恰恰是这套体系最高明的地方。当一套权力结构不仅被接受，还被赞美的时候，它往往已经是非常的成功了。但是问题是在于，任何体系一旦运行的足够久了之后，就会出现裂缝，出现问题。随着产业链不断的外迁，美国国内就出现了一种奇怪的结构。华尔街越来越富，硅谷越来越强，但是传统的工业城市却在衰落。当全球化让世界上越来越多的国家繁荣的时候，一些美国人却开始觉得自己被抛下了，这也正是特朗普能够崛起的社会土壤嘛。在他的叙事里边，战后秩序是一笔越来越亏本的生意。于是在他的逻辑里边就出现了一个非常原始的问题：如果规则让我亏钱，那我为什么要遵守规则？这是3月6号美国驻华大使馆公众号发的一张图，文字配的是唯一的道路，海报上写的是以实力求和平，关键词是什么呢？实力呀，也就是拳头嘛。如果按19世纪的霸权逻辑去思考，是不是就能够理解他为何不讲武德了呢？要重新把美国变成一个力量型的国家，当然我只是这么猜的，至于他内心是怎么想的，也没有告诉我，因为我跟他不是朋友。好，那么再回过头来复盘关税、制裁、技术封锁、产业回流等等，再看看那些看起来匪夷所思的政治动作，要格陵兰岛，讨论加拿大并入，抓委内瑞拉总统，斩首伊朗最高领袖，甚至是威胁下一个是古巴。如果从现代国际规则的角度来看，这些行为明显是很粗暴的，甚至有些荒唐。但是如果换一个历史的视角来看，他们又显得非常的熟悉，这更像是一种古老的权力的结构。所以我忍不住想出了一个也许有一些大胆的词，叫做新封建主义。
抱歉，这个词听起来确实有一点夸张，但是如果仔细的观察今天的世界，你会发现一些奇怪的相似性。强者建立自己的势力范围，附属者提供资源和忠诚，而不同的势力之间则是不断的竞争、扩张，甚至是冲突。如果从这个角度来看，当今世界的某些变化似乎是带着一点点这种味道。那么再看看另外一个人，普京。他和特朗普似乎是存在着一种奇妙的精神共鸣，他们对冷战结束之后建立的那套国际秩序好像是充满了怀疑，他们也都是更习惯用一种更加传统的方式去理解国际关系。大国有势力范围，乌克兰、格鲁吉亚、中亚、东欧等等，在普京的叙事里边，这些地方不仅仅是独立的国家，更像是俄罗斯历史上安全空间的一部分。换句话来说，如果特朗普更像是在挑战某一种体系，那么普京更像是在恢复一种区域帝国的逻辑。从某种意义上来说，美国正在从规则秩序向力量秩序回归，或者说的再直接一点，我明明可以抢的，非要斯文的跟你交易讲规则干什么呢？于是就拍了拍桌子，不玩了。以前我求着你们用美元，是为了让你们把货卖给我，现在我直接加关税，冻结资产，甚至威胁退出北约，是因为我发现我有斧头啊，我其实根本不需要支付那张叫做美元的欠条。也许他无数次地问自己，成吉思汗拥有几十万匹战马，他不会去开马戏团赚钱吧？罗马帝国拥有上百个军团，凯撒不会靠发行债券来维持生活吧？力量本身就是财富，我拥有世界上最强的舰队、最先进的武器体系、最多的核武器，却在做保安。我为什么要靠借钱生活呢？我为什么要依赖金融市场呢？我为什么还要求美联储降息呢？在野蛮人的逻辑里边，这就行不通了呀。他认为美国被自己建立的战后秩序给反噬了，那么未来世界会变成什么样呢？还能和平呢？也许答案并没有那么简单。人类历史上大部分的时间其实都不是在规则的时代，而是在掠夺的时代。罗马如此，中世纪如此，大航海时代如此。真正完全依赖规则运行的国际体系，其实是战后这短短几十年。所以今天世界出现的这些变化，也许并不是文明的倒退，而是另外一种历史的一种循环。但是这并不意味着战争一定会到来。现代世界和过去最大的不同是在于经济联系已经变得极其复杂，能源、产业链、金融体系、科技网络把各个国家都深深地绑在了一起。真正的大规模战争对任何人来说，代价都是极其巨大的。所以未来的世界很有可能既不会回到全面战争的时代，也不会回到过去那种稳定的全球化秩序了。它更像是一种历史上非常熟悉的格局，群雄并立。如果非要用中国历史来做一个类比，也许是有点像三国时期，大国之间互相的牵制，互相的竞争，既有战争也有联盟，既有冲突也有合作。魏蜀吴之间并不是每天都在打仗的，很多的时候他们也在贸易、外交、结盟等等。但是所有人心里都非常清楚一件事情，和平只是暂时的平衡。也许未来的世界也是如此的，一个很多人都不愿意承认，但是慢慢到来的时代来了，掠夺时代。没有观众，只有猎人和猎物。好了，我说完了，再见。